头老公形象都是假，渣男行径连婆婆都默认。这个老公对老婆好体贴，好温暖。结果我跟我的朋友讲，他说哦。完全不是你看到的这个样，他在外面真的是玩骗的，跟空姐，甚至最后有了小孩。他老婆知道怎么办呢？求助婆婆，他婆婆就跟他讲，你在嫁进我们家的时候，我就跟你说，你两只眼睛都要闭起来，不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而已哦。今晚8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今晚开战吧。